后来搁来正大消息，日前捌传出讲，台北市长郭文泰有意思要来转战高雄市长。今仔日更加有周刊来报道，讲郭文泰伫个8月底有找过因党内的干部甲名嘴，做伙来便当会，都是咧讨论选战布局。佮讲真正有考虑要到高雄去选市长，若是要选的话，会伫咧前4个月撕掉台北市长，若选掉高雄市长，就无爱选总统咯。早起郭文泰参加着活动，记者甲问，伊拢笑笑无应声。台北市政府甲民众党拢来强调讲，郭文泰未来做落跑的市长。意见欢迎，庆通任何。来到香火真旺的自由宫体验防疫设施，简单参拜。不过，这句正统任何的祝福，敢若有其他意思。选高雄吗？可以接受到保市长骂名吗？市长他大期待该怎么办呢？目前传出台北市长郭文泰有意思转战高雄市长，即马阁有周刊讲，毋是无影无食。因为郭文泰伫8月底找党内重要干部，阁有真侪媒体人物做伙开便当会，更有考虑落南高雄参选，而且要选的话，会前4个月实际参选。高雄选调就不爱选总统，包括你要做好做满的一些问题啊，还有迁户籍的一些问题。那另外还有牵涉到2024这个总统大选选战的问题，只是提出他自己的一个想法。与其说他真的是要选高雄，不如说我觉得他是有点复仇的心态。是一个谈话过程中的一个玩笑话。那市长部分一定是跟台北市民站在一起，以市政为主，防疫优先。北市府系统，还有民众党拢讲郭文泰无可能放杀台北市民，市议员爱市长专心市政。我觉得先把台北做好，而且要做满做好。用这样子的风声来炒他自己的政治声量，非常可悲啦！完全的无心市政。虽然郭文泰也无讲过台北市长以后的政治路要安怎行，嘛拢是一直讲疫情期间防疫是上重要的。不过台北市民真正真想要知影，郭市长敢会做好做满。好了。